在行走中观察，行走中观察，在触摸中感悟，感悟，在跨越中思考，听世界。秦，一统天下，中国已成。汉，开疆拓土，民族已成。秦时明月，汉时关，万里长征人未还。让我们一同走进这段让每个华夏子孙豪情万丈的历史。从这一集开始，谢涛为您讲秦汉，秦时明月，汉时关。秦与汉是每个华夏子孙都无比自豪的历史。秦朝首次在中国的大地上实现了大一统，中国统一多民族的国家形成了，中央集权国家制度形成了，统一了文字、货币、度量衡，在地方实现郡县制。伟人毛泽东曾经说过，百代都行秦政制，意思就是说，在秦以后历朝历代基本走的都是秦朝时候的政治制度。毫无疑问，这一切对中国历史乃至于现在都产生了重大的影响。秦朝也是第一个统一的多民族的封建国家，它是两个时代的连接点，它完成了很多从奴隶社会到封建社会的转变，这影响到了之后很长时间的政治、经济、文化。另外，像是对六国的计量单位、文字的统一，这些就更不用提了。秦朝虽然伟大，但只可惜持续的时间太短了，基本上还没有开始就等于完蛋了。汉朝不一样，它时间跨度近400年，大一统，政治、经济、文化无一不在当时的世界里首屈一指。秦末陈胜吴广起义，天下大乱，义军灭掉秦以后，汉王刘邦和西楚霸王项羽进行了长达4年的楚汉战争，最后项羽战败，乌江自刎，刘邦趁机灭绝各路诸侯，一统天下，这就是汉朝，史称西汉。汉承秦制，虽说汉朝推翻了秦朝，但完整的继承了秦朝的政治、经济、法律的制度，尤其是到了汉武帝时期，开疆拓土，横扫匈奴，南越诸国。我们的民族现在为什么叫汉族呢？就是因为汉朝的缘故，就是因为在汉朝，中华大地上思想、文化、制度融合在一起，慢慢形成了一个统一的架构，文明程度远远超过其他的少数民族，所以才统称为汉族。从思想上看，秦朝是主张法家思想的，商鞅变法就是典型的例子，焚书坑儒更是登峰造极了。到了汉朝，汉朝的初期是主张无为而治，这个算是道家思想了，目的呢就是为了恢复经济生产，让打了这么多年仗的中华大地有个喘息的机会。到了汉朝的中后期，主张的是儒家思想，代表的人物是董仲舒，他的著名思想有罢黜百家，独尊儒术，还有什么天人感应啊，天人合一啊，三纲五常啊等等，这些对后世的影响也非常大，乃至于后世有很多的有识之士大骂董仲舒在几千年的时间里毒害了一代又一代的中国老百姓，让大家像木偶一样生活着，没有自己的个性思想。正是因为秦和汉有同有不同，但在时间上和政治制度上却是丝丝相扣的，所以我们就把这两个朝代放在一块儿说。讲秦汉的历史故事，那就得先从秦朝开始讲。讲秦朝就必须先讲秦国，至少秦王朝是怎么来的，秦国是怎样变成秦朝的，这得和大家大致的交代一下。历史对秦王朝是很不厚道的，秦王朝建立于公元前221年，到公元前206年就灭亡了，满打满算才16年呢。用一个普通人来做比喻，那叫未成年，
就算犯了某些事儿，也未必要吃官司的。但是就这短短的16年，很多事情天翻地覆的变化了。在这个时期，政治制度上的创新堪称中国历史上最大的收获。秦始皇所确立的皇帝模式和大一统的模式，整整影响了中国2000多年。从秦始皇以后，哪怕英明神武如同外星来客的人物，都没能跳出秦始皇设定的这个游戏模式，只是在里边打转转。这16年里，秦王朝还创造了一种革命的模式和宫廷政治模式，天下烽烟四起，后宫刀光剑影。放眼看看后来的历代的王朝末期，不都是重复着这一种模式吗？秦帝国的形成要从公元前231年开始讲。这一年秦朝还不叫秦朝，叫秦国，那个时候还在玩战国呢。战国那个时候已经进入了末期，秦国打了这么多年，终于发现自己有当大 boss 的可能了，于是就揭开了统一中国的第一篇章。短短10年时间，秦国就像拿个铁扫帚来扫灰尘一样，把中原大地上6个国家通通扫到自己版图里。中国大地上第一次出现了一个统一的巨无霸，这就是秦帝国。巨无霸的第一任总舵主秦始皇在位时间很短，但在他身上发生的故事比其他所有帝国的帝王加在一块儿还要精彩。公元前231年到公元前230年，秦国开始了攻灭韩国的战争，彻底拉开了灭亡6国建立大一统帝国的历史序幕。如果说之后的秦赵之战打的是惊天动地的话，那么这一次的秦韩之战就属于开胃小菜了。虽然并不是说不声不响，但最多只能算毛毛雨，顶多只能激起一点毫不起眼的小水花。不过在消灭韩国之前，秦国还是找赵国人打了一架，原因是很简单的，比如啊，几个人互相顶牛，你不服我，我不服你。其中一个眼睛眨都不眨的盯着第三个人，大家伙都认为他要和第三个人玩命，分个你死我活。但是一旦出手，他却大大出人意料，他是把第二个人给暴揍了一顿。战术上这就叫声东击西，可以保证自己在打第二个人的时候，第三个人已经被吓住了，不敢出手帮忙。这实在是居家旅行打仗杀人必备的心理战手段。另外，秦国选择韩国作为开刀的对象也是有深刻的用意的，说白了这就叫先取韩以恐他国啊，意思是说先拿韩国来杀只鸡，把其他的猴给吓住。这么看起来，这秦国确实是战术心理大师级的国家呀。月光色女子香，泪断千年情多长，有多从容无思想，忘了你有谁去逍遥痴情郎，这红尘的战场，千军万马有谁能称王。
人间年轻多长，有多痛梦无